如果拉快的就会比较，如果拉譬如说 Michael Jackson 就。大家都问说，哎，那我健身这样有没有帮助我的小提琴？就是肌肉练得怎么样？然后呢，我就想说啊，那大家都会想要聊这两个话题，然后把它融合在一起。我想说，好吧，我就试试看玩一些好玩的影片。好厉害哦，这样也行，边拉边唱，边拉边好啊。不然我这首就用唱的好，因为这首我觉得比较适合用唱。哦，这个有难度，这真的有难度。好，可以吗？可以，我没问题，应该 OK。可以齁，好，我们要来点歌喽。可以边深蹲。他觉得这太简单了。好，可以吗？那个是什么的？我最难的。请记得锁定四季线上影视，记得要看哦。